子弹装进枪膛，集中视线，调整呼吸，然后果断扣动扳机。50环命中47环，仅仅是第一次打靶，秦科就展现出惊人的天赋。校长派人赶来，找到正在上课的秦科。可走进房间，迎接他的是一身军装的长官。他告诉秦科，由于才华横溢，军方决定送你一套为期6个月的狙击课程，学成归来可以继续上课。秦科想要推辞，却遭到了强硬拒绝。当天，秦科便收拾行李与家人告别，踏上新征程。刚来到军队，魔鬼训练便紧随其后，在沙地里匍匐前进，穿越铁丝网，旁边还有教官棍棒教育，甚至有人因为屁股翘得太高被一把拽了出来。因为在战场上一旦暴露行踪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随后淌过泥泞，顶着大雨，不知疲倦地奔跑着，就算摔倒也爬起来继续前进。挖战壕、过泥潭，这些也一个都不能少。为了知道战争是残酷的，洋娃娃、白项链、高跟鞋，一把火全部烧得精光。这些东西只会分散注意力，这在战场上足以致命。对狙击手而言，同样重要的是敏锐的观察力。一次训练中，场景瞬息万变，教官询问战场和之前有哪些不同，有人回答一堆干草，还有人说十字架，只有秦科准确汇报出石头向左移动了1米。战场上要学的还有很多，伪装则是重中之重，确保自己存活才能消灭敌人。顶着枝叶，披上干草堆，隐藏在自认为安全的位置，可教官轻松抬起手臂，扔出石子，一下子就找到了躲起来的目标。然而这次又是秦科，他击中了教官，骗过了他的眼睛，自豪地说道，并询问什么时候才能荷枪实弹射击。说来就来，士兵站成两排，分发着子弹。长官问秦科，你怕了吗？得到的回答是毫无畏惧。秦科顺势趴下，准备开始射击，可这时长官走到靶子旁边，示意开枪。秦科对此感到不解，长官表示相信秦科的水平，依旧站在原地。秦科闭上一只眼睛，调整状态并瞄准，随即扣动扳机，一声枪响，子弹击中靶心。训练正如火如荼，而战争就在眼前，秦科也跟着奔赴前线。可一上来将要面对的居然是坦克这个大家伙。长官说只有2种方法能使坦克停下，第一种是在近距离使用手榴弹，而第二种是用破甲弹射进坦克的观察孔，并且得连射2发在同一位置才能打碎玻璃。紧接着开第3枪，让驾驶员一击毙命。秦科填充子弹，整装待发，可这时纳粹发起了空袭，只是失手打翻一个平底锅，秦科却早已躲到了桌下，惊恐地握着刀，大口喘着粗气。这就是战后创伤应激障碍，总是让他想起纳粹的轰炸。为了躲避突袭，秦科迅速躲进壕沟，看着炮弹无情落下，顿时硝烟四起，士兵们连忙躲闪，前方的炮车也因为冲击波从高处滚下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秦科赶紧趴下，匍匐着离开这里。身边的战友要么失血过多，要么过度害怕，眼看炮车就要砸下，秦科顺势躺倒，最终还是逃过一劫。反击从现在开始，秦科冒着枪林弹雨向前爬去，翻开血肉模糊的残壁，拿起武器，眼神坚定，一枪打中坦克玻璃，炸弹袭来，巨大的声响让秦科感受到刺耳的蜂鸣。但看到战友的牺牲，秦科明白现在不是犹豫的时刻，再次端起步枪，子弹穿过玻璃，直接一枪爆头，解决掉大威胁，现在正是击杀敌人的好时机。可秦科却迟疑了，松开了扳机，导致队友中弹，鲜血溅到自己的脸庞，看着队友神情凝重又悲伤。这次秦科没有手软，手起刀落，子弹在空中划过优美的弧线，敌人应声倒下。任务成功，长官递来一壶酒，秦科一口闷完，也咽下了心中说不出的苦楚，眼泪却不自觉从眼角流下。凯旋归来，军方送给秦科一把半自动步枪 SVT 作为战士的奖励。秦科表示自己将不负使命，用这把枪继续奋勇杀敌，而负责教会他这把枪的人是上尉马卡。久而久之，秦科爱上了这位出生入死的伙伴，他们在月下接吻，在战场上打情骂俏。可战争毫不留情，敌军的炮弹再次袭来，上尉被冲击波震倒，所幸并无大碍，站起身后突然向前方跑去，原来秦科已被深埋在沙土之下，上尉拼命地挖着，摸到了手臂，也看到了头，
他竭尽全力将秦科救了出来，快马加鞭送去抢救。不知过了多久，秦科终于睁开了眼，而上尉就躺在身边。秦科对他深情告白，而上尉平淡地说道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他甚至找来军医，让其对秦科特别照顾，而自己继续奔赴战场。因为战略性撤退，海面难得的风平浪静，秦科在医疗船上悠闲地望着天空。军医送来一碗热气腾腾的汤，刚想握着勺子，手却不停颤抖，无法端稳，汤汁四处飞溅，正准备直接一饮而尽，敌人的轰炸再次袭来，子弹无情地扫射，众人纷纷倒下，有艘船甚至因为炮火过猛直接炸毁。情急中，秦科慌忙逃窜，匍匐向前，炸弹丝毫没有停歇，秦科捂着头等待死神降临。幸好援军及时赶到，向敌军猛烈开火，总算化解了危机，秦科获救了。可能这就是主角光环吧，才刚痊愈，新的风暴又已经出现，秦科整装待发。前线传来消息，上尉即将归来，秦科闻讯三步并作两步，甚至跑了起来。他迫不及待想要见到心爱之人，露出了难得的微笑，这是战友叫住了他。秦科感到了异样，笑容逐渐消失，原来上尉在前线已经牺牲，留下了这把狙击枪。秦科接了过来，手不停地颤抖，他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可战争就是这么残酷。他带着悲痛换上帅气的军装，二战女狙神就此诞生，组织也派来了新的上司尼德，即刻出发奔赴前线。看着瞄准镜里的敌人，秦科果断开了枪，一枪打中膝盖，伴随着痛苦的惨叫声，敌人倒在了地上。秦科露出了邪魅的笑，并继续击中肩膀，上司看不下去，直接取其小命，随后命令撤退。到了后方，尼德让秦科站住，斥责这种虐待行为，你不该只为复仇而活，战争不只是有死亡，它还包括怎样活下去。说完便奔赴下一站。从此以后，秦科的行动更加果敢，快速锁定目标，静静等待时机，然后一击毙命。雪地里，火堆旁，草堆上，他们出生入死，形影不离，敌人纵有千般伪装，秦科都能及时发现并手起刀落。转眼到了圣诞夜，在完成对纳粹的突袭后，他们也走到了一起，热烈的亲吻，随后开始了一场云雨，感情也迅速升温。今后的刺激战场成为了甜蜜双排，爱情让他们更加战无不胜，所到之处即是敌人的葬身之地。可好景不长，一次战役中，尼德不慎踩到了敌人的机关，信号随之触发升天，紧接着就是漫天的弹雨。为了保护秦科，尼德一把上前将其扑倒，用身体掩护住了爱人，而自己则鲜血直流，壮烈牺牲。秦科大声呼救，可没有人应答，自己也因为精疲力尽昏倒在雪地。再次醒来时，已经躺在了病床上，医生明确告诉他，由于伤势过重，已经不能再穿上那身引以为傲的军装。这时军官到来，拿出通告，纳粹以为秦科已经牺牲，如果重返战场，必将杀得敌人措手不及，并且他已经成为了象征，士兵需要他的鼓舞。秦科换完装，端着枪，神色憔悴，坐在用帘子当成的幕布前准备拍摄。闪光灯亮起，砰的声音又让他感受到创伤。这次的任务比往常都艰巨，对方是和自己旗鼓相当的纳粹王牌狙击手，二人对峙了一天一夜，谁也不敢轻举妄动。秦科仰望星空，直到太阳升起，两人都面带疲倦，秦科实在支撑不住，选择了放弃，直接在枪口前挺直身子。其实这只是诱敌之计，趁对方不注意抬手就是一枪解决战斗。秦科来到死去的敌人身边，扒开他的衣服，里面是和妻子的合影，如此温馨。战场无情人有情，士兵无罪，秦科为敌人闭上了双眼，自己也满脸热泪。纳粹做出了最后一击，他们展开了大规模轰炸，人们纷纷逃亡，而离开的船票有限，军医在最后一刻把生的希望留给了秦科。回国后的秦科成为了战争英雄，获得了金星勋章，站在聚光灯前享受着人们的掌声。无情的战争一次次带走心爱之人，英雄的背后也有着不为人知的伤痛，荣耀的背后注定刻着一道孤独。故事改编自真实历史，现实中的秦科全名叫做柳德米拉·帕夫利琴科，她16岁产子，之后成为女工，
随后考入基辅大学，在祖国面临危难时毅然参军，以一己之力杀敌309人，立下汗马功劳，被斯大林用潜艇接走，历史往往比故事更戏剧。